这是一般人想象中的家庭旅行车。Access to these 4 on the aisle is from the rear, via steps mounted on the bumper. 这是奥迪理想中的家庭旅行车。一般人根本没办法想象，这台将近1800公斤的载货用车，原厂4秒就可以突破100公里加速，并且过弯如同壁虎般紧咬地面，弹射起步，车头扬起，4轮暴力摩擦地板，形同藏在笼子里的野兽，看似安全，却隐藏危机的直觉。而这就是出自于德国奥迪所打造的 RS4。这支影片会带你了解为什么 RS4会被誉为 Wagon 最强之一 ，Porsche 与他们合作的计划又是什么，以及影片核心内容 RS4 的历史解析。Station Wagon 旅行车是欧洲市场流行的一种车型，最大的特点是后排有超大的行李空间，可以载整家人的行李、脚踏车或者巨大的物品。对于热爱出游的欧洲人来说，这是一台十分方便的车型。加上欧洲各国的道路设计多样，从宽敞的高速公路到城市狭窄的小路，以及郊区复杂曲折路段，介于轿车的灵活操控和 SUV 的空间表现，长得像矮版 Pickup Truck 的 Wagon 自然在当地就获得青睐。基本上欧洲地区的汽车制造商都会有 Wagon 的车型，当然奥迪也不例外。尤其是 A4 的前身80系列，在更改品牌策略，成为入门豪华级别的定位后，成功挤进在 BMW 和 Mercedes 主导的豪华车市场。当然，也不忘记推出 Wagon 车型，并带来成功的商业价值。而奥迪都会把这种车型冠名 F1。不过，80系列不只是在销量上取得优秀成绩，它还是奥迪通往性能领域重要推手。在奥迪 Quattro 成功建立起品牌形象后，即便拥有 WRC 的赛事辉煌背景，但多次夺得冠军的背书，却无法带来形同 BMW 旗下 M-Power 的品牌影响力，缺少象征性的运动品牌。加上 Quattro 已经是上个时代的产物，只是一台能成为奥迪品牌的旗舰代表车型，而他们就选择了市场火热的奥迪80作为基础，打造出性能车型奥迪 S2。虽然性能优秀，可是却依旧无法达到奥迪 Quattro 那般具有传奇色彩的卓越感。与此同时 ，BMW 推出首款5 Series Touring 134以及 Volvo 850 T5 的出现，前者拥有豪华配备的特点，后者主打性能兼顾实用的亮点，逐渐消磨 Wagon 仅是家用和载货的特点。在考量市场明显空缺以及推动性能品牌的知名度下，奥迪就决定要打造出真正意义上的高性能 Wagon， 目标是要打造与 S2 Avant 不同级别的存在。于是，奥迪 S2 Avant 就在1994年震撼推出。这是奥迪旗舰性能品牌 RS 首次出现，它所搭载的技术自然就不简单，因为他们找来了一个能帮助他们突破技术瓶颈的车企，而它就是 Porsche。当时的 Porsche 因为面临财政上的问题，不得开启多个业务增加收入，其中一个就是 Porsche Engineering 集团以顾问的身份协助各大车企的开发与制造，拥有资深的引擎开发以及制造跑车的技术，是奥迪想要打造历史级别跑车计划最好的帮手。光是引擎 Porsche 就几乎大幅改装，基于奥迪 S2 搭载了 2.2 升直列5缸引擎，换上更大的涡轮增压器、中冷燃油喷射器，重新设计凸轮轴、感应器、ECU 和排气系统，让重量超过1600公斤的 RS2 在315匹、410牛米的动力输出，搭配Quattro 4气系统， 4.8 秒内就能完成0-100加速。比
McLaren F1 更快的 1.5 秒0至30英里爆发力就像是弹弓一样发射，并且悬吊和刹车系统都是有做跑车规格的升级，操控性能被形容是接近跑车的感觉，而且 RS2 大约有 20% 的外观设计源自 Porsche 部门 Carrera 风格的 bumper 轮圈和后视镜，甚至 Porsche 流行的贯穿式尾灯也呈现出来。还有 RS2 主专厂还是传奇车型 Porsche 959以及 Mercedes-Benz 500亿的同一间工厂生产。RS2 Avant 刚上市就被各界誉为史上第一台高性能旅行车，它魅力在于它将跑车的性能和操控性与旅行车的车身完美融合，即便全身上下经过多次改装，但外观依然保持着低调的风格，加上 Porsche 的冠名和限量版，带来令人向往的双重身份，让车迷瞬间被这台看似普通的奥迪旅行车深深吸引。原本最初计划生产2200辆，最终为了应付需求，加产到了2891辆。RS2 无疑是开创了高性能旅行车的先河 ，Volvo、Subaru 以及 Mercedes 等等高性能旅行车都是在 RS2 影响下催生的竞争产品。RS2 的创举不仅为奥迪的 RS 品牌带来巨大的成功，也巩固了奥迪在高性能旅行车的繁荣地位。自从推出 RS2 之后，奥迪就把 RS 系列定位成 Halo Car 的存在，德语代表着赛事运动，搭载最顶尖技术、最高规格、最大动力的存在，以追求极致的速度体验为核心。而他们第二台 RS 车型就是视为 RS2 继承车型 RS4。这代直接用上 2.7 升 V6 双涡轮引擎，并且经过 Cosworth 联合打造下，动力比 S4 版本再高出100匹以上。不过它的重量来到了1600多公斤，但也不会因此难以超驾，因为在 Quattro 系统优秀的前时介入下，激烈过弯，前轮依旧可以牢牢抓住地面，后轮最大程度压制打滑的表现，宛如轿跑那般灵敏快速，而这种驾驶风格就成为往后 RS4 最有象征性的特点。S4 推出时可谓是备受瞩目，因为他们投入了一颗 4.2 升 V8 自然进气的大排量引擎。不过这代并没有打造 RS 的版本，很大可能是因为他们抛弃开发另一台车 RS6， 毕竟那时期的 RS 品牌是只专注一种车型去做研发。相隔几年后 ，RS4 重新回归 RS 产品线，不过这次他们打破了以前的规则，在 RS6 推出其他变体后就尝到甜头，于是 RS4 就推出了3款车型，分别是轿车、敞篷车和旅行车。引擎使用上一代 S4 的 V8NA， 最高转速达到8250，声音非常好听，而且还是手动挡。这款引擎本体非常出色，超过400匹的动力输出，后来被用在奥迪旗下中置引擎跑车奥迪 R8 身上。不过这代的驾驶风格开始转变。广告之后继续讲解。在咖啡厅连上公共 WiFi， 担心会被入侵资料，或者点进网站一堆广告遮码内容，还有无意中下载不明软件，很有可能造成个资泄露，严重导致重要内容，像是账户密码、银行卡资料以及你个人的生活轨迹，这些数据通通都变成别人的筹码，而且未来还会更加严重。要避免这种情况，优质的上网工具就必不可少，而它就是今年获得最佳 VPN 工具 NordVPN。建立加密连线，将所有资料在维持隐秘的情况下流通，原始 IP 地址、浏览痕迹都不会被发现，并且为了达到更高级别的安全性，开发 Threat Protection Pro 的全时保护组件，恶意软件和连接、网络追踪程式和无线广告，通通都可以拦截。同时 NordVPN 还可以突破地区限制，观看国外的专属节目、赛事直播，用当地的价格购买产品，只需一键切换，马来西亚人秒变日本人。
收看美国专属节目，在新加坡抢先试玩 Battlefield 6，快速、稳定、安全的结合体就是 NordVPN 给予的价值。不管你是想追国外的节目，还是出门在外要保护上网安全， NordVPN 都可以帮你搞定。如果担心使用后会觉得不适合你， NordVPN 30天内支持退款，相信聪明的你一定会拿来试用，因为这不会造成你任何的损失，相反还会获得更自由的网络体验以及数据安全保护。现在只要透过我影片下方的专属链接购买，高达70多%的折扣，外加3个月额外服务，你值得拥有。回到影片主题， V7 开始将quattro系统调整成偏向后驱的设定，动力分配比为40:60，摆脱了 Wagon 操控呆板的刻板印象，而且配备了动态行驶控制的底盘，透过液压的传导，减少车辆的侧倾和俯仰，将豪华车要有的稳定和舒适具象化，并且这套系统是机械式，没有电控延迟的问题，让 IS4 从一台涡轮增压猛兽摇身一变，化成一台精密的机械跑车。无论是动力、操控、豪华配备以及驾驶回馈，全方位优秀的表现，也让 IS4 荣获 Top Gear 年度最令人惊讶的汽车的称号，以及国际年度世界汽车大奖世界性能车类别冠军。对比当时 Mercedes-AMG C63 以及 BMW M3， 前者大排量美式 V8 爆发感，后者底盘极致运动化的赛车方程式。 IS4 凭借着极高的高速稳定性、过弯敏锐、不拖沓、无一失控的亮点，被各界汽车媒体认定是 BBA 里面最理性的代表。V7 IS4 的表现绝对是历史最佳，各种技术层面的突破使得新一代的 V8 受到考验，而奥迪也交出他们的答案卷，那就是堆上更多的黑科技，保持和上一代一样的引擎，马力上涨到450匹，430牛米，而最大的改动就是放弃过时的手排，使用 7-speed S-tronic 双离合变速箱，尽管动力提升，变速箱更快更灵敏，但对许多人来说，驾驶体验却像是仿佛倒退了一步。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他们将 V7 广受好评的液压式悬吊换成电动式，虽然提升了效率，但牺牲了操控感，转向过于轻快，削弱了关键的转向沟通，纯粹的速度变成它唯一的价值所在，并且因为从 A4 车型划分出主打双门和 Sportback 车型的 A5， 所以 IS4 仅有旅行版，因此网络上的讨论度不像上一代可以对比各大车厂，因为像主要的假想敌 BMW 和 Mercedes 都是聚焦在轿跑上，旅行车对他们而言只是为了市场额外延伸的产品，而奥迪始终把高性能旅行车当作核心去研发，缺少相对应的对手，所以 V8 世代反倒是轿跑 IS5 更加受到瞩目。在经历多次换代后，终于来到最接近我们时代的 IS4 V9。为了达到环保标准，引擎替换成 2.9 升 V6 Twin Turbo 引擎，虽然排量减少，不过加速成绩仍然有可怕的 4.1 秒，完全就是一台蛮横不讲理的速度机器。在 BMW 发布 G81 M3 Touring， 为了应对拥有强悍动力的对手，奥迪推出终极版 Competition， 悬吊大幅下调，变速箱调教反应更快，以及安装各种轻量化零件。3.9 秒的加速力以及更灵活的过弯表现，足以证明它不是当代最强的紧凑型 Wagon。因为经过媒体测试，大多认为 M3 Touring 在各性能方面表现都优于 IS4。在我看来 ，IS4 还有优于 M3 Touring 的一方面，就是外观不像 M3 Touring 那种割裂感的造型设计，车头和尾灯直接套上轿车的造型，我的感受是很不协调的设计。相反，奥迪长期以来都为 IS4 设计出专属的模板，这代凶悍的车灯、霸气的前格栅，搭配饱满的车身，尤其是加上 ABT 改装套件后，更是把这些特点放大极致。而 IS4 在经历漫长的生产后，终于在2024年正式停产。在停产前，奥迪就推出25周年纪念版，以当年第一代 IS4 Sport 的标志性 Imola Yellow 颜色作为主轴，全球限量250台，画下 IS4 燃油时代辉煌旅程的句点。
同时，奥迪首席执行官也宣布 A4 车型也将会变成 A5 的名字，因为随着电动车型系列不断扩张，为了更好管理旗下车型，电动车型和燃油车型名称中的数字变成区分的关键。未来双数代表电动车型，单数代表燃油车型，所以最新世代 V10 就变成 A5 系列。原本 A5 独有的轿跑风格的双门和敞篷车型不再推出，属是遗憾。因为我个人非常喜欢第一代 RS5 的设计，无论是前期和后期款，它的造型真的有别于大多轿跑车的样子，它看起来更加有力量感，但又觉得收敛，属于那种越看越好看的造型。就连那代 RS5 的设计师都表示，这台是他生涯设计最美的车型。以后 RS4 必定是电动作为动力，虽然不知道有没有，但至少 RS5 以目前消息来看，很有可能在2025年尾就可以看到，预计将会搭载混合动力 V6 引擎，有别于 S5 搭载的轻油电动力，所以动力不用想，肯定来得更大更快。但车迷纷纷都认为 RS4 只停留在 V7 或者 V8 的时代，因为自从换了 2.9 升的引擎后， RS4 不再是之前让人拥有热血澎湃的速度机器，现在只是一台无聊的加速机器。那你是怎么看待 RS4 的呢？欢迎在底下留言讨论。RS4 一直以来给人的印象就是强悍的动力，违背物理的加速力，想必引擎和变速箱是核心。不过，它所搭载的 Quattro 系统也是它能与其他 Wagon 车型凸显优点的因素。Quattro 是奥迪著名的全轮驱动系统，系统的核心在于能够将动力分配到4个车轮，根据路况，系统可以调整每个车轮的扭力大小，以优化抓地力和整体稳定性，确保有更好的牵引力、稳定性和操控性。尤其是雪地路况，更能体现出 Quattro 在高难度条件的优势。如同Subaru WRX 搭载的 SAWD 四驱系统，大大降低起步打滑、过弯推头的负面影响，所以在雪季旺盛和山路地形的欧洲地区，搭载 Quattro 的车型是大多数人的最佳选择。而奥迪的高端车型又是标配，所以 RS4 是拥有许多优质的特点，具有大型载货能力、舒适的豪华配备、高性能的动力，以及能应对各种恶劣环境的路况，拿来家用不会觉得浪费，又可以享受速度的快感。它的驾驶风格不像 BMW 大脚油门、屁股会甩出去的快感，或者 Mercedes 那种狂暴难以驾驭的未知数，而是更像一位成熟的一家之主，用最理性的驾驶方式，最快的速度从 A 点去到 B 点。奥迪首打造 RS2， 开启了高性能旅行车的浪潮，再用 RS4 为我们诠释什么叫极致的家庭豪车。或许这台车和跑车的定义相差甚远，不过因为它的出现，是让汽车爱好者有更多的选择，不只是为了家庭而买单，更是为了满足自己对于速度的渴望。